深度分析美股基本面，我是飞社的信徒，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大家好，我是飞社的信徒。今天是4月26号，星期二。今天的视频内容呢，主要跟大家聊一下本周需要注意的2点风险，以及我计划再买入一只强势的半导体股票。首先，我们聊一下大盘。大盘在周一的走势呢，基本上是根据历史的经验来发展的，三大股指呢都开始出现了不同程度的反弹，这其实跟历史的数据高度的吻合，因为基本上在美联储提示未来的加息的信息以后呢，大盘都是先跌后涨，所以这一次呢也是不例外。美联储在提示了5月份以及未来的加息的一些信息以后呢，市场开始出现了恐慌，但是呢周四周五的跌势呢，明显的是恐慌过头了。我在上周的时候呢，也利用这种恐慌呢，加息了几只股票，当然主要加息的是半导体股票，然后呢，顺带的按照我的计划呢，买入了帕兰蒂尔，然后呢，再观察德康医疗这只股票。目前呢，它已经快跌入我的买入区间了，但是目前呢，它这个价格呢，我还是不敢买，因为它4月28号就要发布财报了。在这个点上买的话，我是有点担心的。万一它的财报表现不好的话，可能就会大跌一波；万一它的财报表现的好的话，它可能要大涨一波。所以赌财报这个事情是一个风险非常大的事情。再加上我在周四周五买入的股票还是比较多的，所以我目前就不敢再冒更大的风险来买入它了。目前只是在观察德康医疗，然后台积电、AMD、NVIDIA还有 Roblox 都是按照我计划当中的点位进行买入的，之后的话也会对他们按我的计划来进行减持。但是本周呢，有2点风险大家还是要谨慎关注的。第一点风险呢，就是苹果、微软、谷歌、FB、亚马逊这几大科技巨头，他们的财报密集的在本周进行发布。那如果说其中有一家公司的财报出现暴雷的话，可能会影响整个的科技股，甚至影响整个大盘，所以这个风险的话，大家务必要慎重对待。那么这5大科技股当中呢，我最担心的是 FB， 因为它的上一季财报显示了它的用户增长已经完全停滞了。我这一次担心的是什么呢？我这一次担心它的活跃用户出现负增长。当然，我最近呢在用 FB 的时候呢，我发现它总是给我乱加一些好友，不知道我的账号是被黑了，还是他后台的算法故意给我加这些好友的。而且加的这些好友吧，都来自非常偏僻的地方，特别是最近一波给我加的好友都是来自于孟加拉国的，还有一段时间给我推荐的几个阿富汗的好友都吓死人了。所以我不知道是我的账号被黑了，还是说是 FB 它的后台弄了一个非常糟糕的算法来故意的刺激活跃用户。在这种情况下呢，建议大家慎重看待 FB 的财报。此前呢，我在 FB 的股价涨到220的时候呢，已经全部清仓了它的股票。我当时持有的 FB 的持仓价是$203的样子，在220的时候我全部清仓了。当然这一次它的股价已经跌得非常非常的低了，它的这个市盈率已经很低很低了。如果它的活跃用户的增长停滞，我认为的话，它现在的这个估值也是非常合理的，除非它的用户增长像奈飞一样出现较大幅度的负增长，那么它的这个估值可能会进一步的被市场打压。所以大家还是小心一下它的财报，这种情况下不确定的因素太高了，我不建议大家去赌它的财报，这个东西真的跟赌博一样的。当然如果你是价值投资者的话，它的这个股价目前来说确实比较低，如果你买入它进行长期持有的话，持有个1到2年，它的股价肯定会涨上去的，哪怕它现在的用户增长出现了非常大的问题，但是 FB 它可以在其他方面增加收入，这样的话它目前的市盈率也是比较合理的。但是如果你要短线的来赌它的财报，这个我看不懂，我看不明白，我认为这就是赌博。然后是亚马逊，亚马逊的财报呢，主要是因为加息会抑制消费者的消费行为，这样可能导致它在零售方面的业绩会出现一些疲软。
如果它的 QEG 的财报以及给出的指引都非常好的话，那么很可能会拉动大盘涨一波。但如果不好的话，可能会带崩整个大盘。其次就是苹果，因为苹果它是从事的个人电子消费业务的。此前呢，台积电的财报当中呢，也已经说明了，就是个人电子消费市场出现了需求疲软 ，PC 啊、手机啊，相对来说需求都出现了一定幅度的下滑，这可能也会影响苹果的业绩。因此，大家还是要慎重的看待苹果在28号发布的财报。当然，我不会赌苹果的财报。如果它的股价在财报以后下跌的话，我会折准时机再买入它的一些股票。那关于苹果未来的一些趋势的话呢，我会在它的财报发布以后呢，通过它的财报给大家做具体的解读和研判。另外的两只股票就是微软和谷歌，因为他们的主营业务的对象是中小企业。所以我相信，哪怕是个人消费市场出现了疲软，对他们的业绩的影响不会特别的大，影响肯定会有，但是会非常的小。而且目前因为大流行消散以后呢，很多公司就开始复工复产了，可能对他们的业绩有一定的促进作用。所以说，这5家科技公司当中呢，我最不担心的就是谷歌和微软。然后还有一个风险。这个风险就是财经日历上面所通告的，在周四发布的重要的数据就是这一数据，实际 GDP 年化率以及美国初次申请失业金的人数，这两项数据非常非常的重要。如果这两项数据不达预期的话，那么大盘很可能会大跌一波；如果这两项的数据好于预期的话，那么大盘肯定会涨一波。所以周四大家要重点关注这两项数据。那么这是我认为本周可能出现的两大风险，给大家提示一下。然后再说具体的股票，我计划买入安森美这一只半导体股票。我在此前的视频当中也提到过这一只股票。这只股票呢，它主要是做汽车相关的芯片的，而且它的市占率在汽车芯片当中是数一数二的。它的业务呢分3项，一项是电源解决方案，另外一项是高级解决方案，还有一项是智能传感方案。在这3大业务当中呢，占比最大的一块呢是它的电源解决方案。它的电源解决方案主要是做什么的？就是做电动汽车充电桩的。目前它在这一块的市占率呢是排第1的，而且市场呢需求呢也是非常强劲的。另外它在智能传感方面的话呢，也是做得非常好的，就是做电动汽车的传感器的基础元件的，比如说电动汽车的自动驾驶系统里面的 CMOS 这些传感器元件。关于 CMOS， 我在此前的视频当中也讲过了，就是汽车用于自动驾驶的影像捕捉系统。目前呢，安森美在这一块也是做得非常好的。当然，这块业务在它整个的业务当中的占比是排第3的。另外一块就是它的一些高级解决方案，其实也是汽车、飞机、船舶里面的一些非常重要的半导体元器件，它这一块的增长呢也是做得非常好的。当然，其中增长最大的一块呢，我们在这个里面也可以看出是它的电源解决方案，因为确实呢，现在市场对电动汽车充电桩的需求呢是非常强劲的，所以说它这一块的业务的增长也是非常稳定的。再加上呢，今年呢整个汽车行业对芯片的需求都是非常强劲的，以至于整个汽车芯片行业都面临着芯片短缺的现象，而这种现象呢，在今年还将持续。估计整个汽车行业对芯片这种强势的需求将维持到2023年年底，这是我目前的一个分析预判。如果后面发生改变的话，我再及时的通知大家。因此呢，我计划再买入它的股票。当然，它的财报呢也要快发布了。我个人对它的业绩的表现的话，还是非常乐观的。哪怕它 QEG 的财报表现的不好，因为 QEG 的话，它也面临的一些疫情所带来的供应链的风险。比如说上海封城，就导致它上海的
运营中心被迫关闭了，这肯定对它 Q1G 的业绩会产生一些影响，因为几乎整个中国的汽车的芯片供应都是从上海的运营中心发出去的，上海一关闭的话，国内的汽车厂商都叫苦不迭。但是呢，我个人对它今年整体的业绩会非常的乐观，就像阿斯麦一样，阿斯麦它 Q1G 也受到了火灾和俄乌战争的影响，导致它 Q1G 的业绩跌幅很大，但是它整个全年的增长，应该说是管理层给出的，它2022年全年的增长还是非常好的，非常乐观的。管理层给出了是全年增长20%的一个指引。对于阿斯麦这样的护城河非常非常坚固的公司来讲，有20%的增幅，确实是非常非常好的一只半导体股票了。那么至于安森美呢，我认为它目前24倍的市盈率还是非常低的。如果它今年的全年的增速能够保持在30%以上的话，那我认为它目前的股价是值得买入的。当然，鉴于今年整个动荡的大环境，我认为即使是买入安森美这样的股票的话，也是应该进行小批量多次抄底来进行买入，然后再等它的股价涨到一定幅度以后呢，再进行减持。如果把它的持仓成本降到30以下的话，我认为可以做一个中期的持有。长期的持有的话还是不建议，因为半导体的周期性太强了。那么所谓的中期持有的话，就是在2到4个季度的持有时间。那么这是我对安森美这只股票的看法。以上内容呢，也是我今天分享的全部的内容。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我们一起来讨论。谢谢大家的观看。